再来，我要讲解 HORA LE-X90VU 如何使用蓝牙耳机或者是外接耳机。首先呢，在机器很特别，就是说在旁边呢有设计 K 头耳机孔，就跟我们一般的那个手持式的无线电一样，旁边有设计的 K 头的耳机孔。我们把这盖子打开，那我们把我们的蓝牙套件插上去，插上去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运用我们的蓝牙无线指扣、无线麦克风讲话。喂喂喂，有收到吗？有收到吗？收到清楚吗？收到清楚吗？你看我发射哦，我发射都没有再额外碰机器就可以发射了。好，这样子就很方便。好，这是这台机器呢，它也去标榜说它可以使用在那个机车上面的原因。因为它原本就有内建 K 头的耳机孔，好，让你可以非常方便的使用你重机的安全帽的无线电配件，使用你什么的无线电配件，它都有搭配给你，很方便。好，所以说呢，如果说你有骑重机，然后又有那个车队出去玩，那你想说买一台机器就好了，我不用买这么多台无线电，你可以考虑这一台 LE-X90VU。的迷你车机，或者是说你今天可能手持麦克风不方便，你可能需要外接耳机，那你又需要功率大一点，你也可以考虑这一台。好，它使用这个蓝牙套件的方式也非常的方便。好，我们直接按压就可以讲话了。好，以上就是 HORA LE-X90VU Plus 使用蓝牙套件的方式，谢谢。喜欢我们影片的朋友，记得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接收到我们最新的影片哦。